八月八日晚 ，Angelababy 微博晒出佟丽娅的片场照，为她庆生道：“希望隔壁棚多多遇到了你，这样就可以经常一起午餐吗？生日快乐，注意防暑哦。”照片中，佟丽娅披着长发，手拿纸巾捂着额头，仅露出尖尖的下巴和性感的嘴唇。网友看到此微博后，纷纷为丫丫送上生日祝福，称：“丫丫生日快乐，友谊久久，暖心的 baby 姐姐，两位女神友谊长存，首星生日快乐。”最近网上曝光了一组Angelababy 的活动照，并称赞 baby 颜值逆天。照片中的 baby 一身红色无袖连衣长裙，露出纤细脚踝，非常艳丽，微卷长发披肩，脸艳红唇，更显张扬气质，也怪不得网友会称赞 baby 的颜值爆表了。日前 Angelababy 一袭宝蓝色无袖露背长裙出席品牌活动，此次 baby 一头波浪卷发披肩，搭配淡雅妆容，清新灵动，行走间裙摆浮游流动，时而侧身展露美背，微笑间飘逸清灵，成为炎炎夏日中的一抹亮色。当天她穿着件露肩的蓝色长裙，皮肤白到会发光，简直是个小仙女。